下午突然下起大雨来，雨过天晴，没那么闷热了。走。你在干嘛？你冷不冷穿那些？你穿那点冷不冷？你看，一直咳嗽，要不要穿厚点啊？你妈奶奶给你弄的衣服太少了，要不要穿厚点？走，今天去嘉实城上课是不是？刚下过大雨，天晴了。刚睡醒觉还有点迷糊。冷不冷？咱从上面走吧。哎呦，哈哈，好厉害！走。来，小安。走啊。走啊。来。走啊。走。我们来上课了，可以在外边稍等。哦，好嘞。多长时间？45分钟。这儿子一个男孩子，在外面等会吧，一个人无聊刷会自己的视频。45分钟，一会就过去了。走走。冷不冷？你冷不冷？你吃不吃？我去洗手。去洗手吧，洗手。洗手去。冷不冷？里边那个屋？冷不冷？那屋空调开的那么冷，我都感到冷了。交钱？行，确定让他上来。行，不是，到时候您交钱的话，到时候咱们会给您先去的时间，然后您再开始交钱。这个您不用那个，然后咱们会先给您去的时间，是4周岁5周。4周。4周。啊。跟5周的话，因为这节课的话是5到6岁的，然后跟着有点吃力。他之前上那个4节的是没有问题的。哦。跟唐老师拜拜。拜拜啊，再见，下次见。走了，拜拜。红灯不能过，绿灯。红灯。我一直都想对你说，你给我想不到的快乐，像绿洲给了沙漠说，你会永远陪着我，做我的跟我翅膀，让我飞，也有回去的我。